少年来，人来以生存的思想腐蚀着人的心灵，人的心灵，以至于人变得奸诈懦弱而又卑鄙，人不仅没有毅力，没有心智，而且变得贪婪，贪婪骄纵，根本没有一点超脱自我的心智，更没有一点摆脱这黑暗权势下之的勇气。人的思想腐化，生活腐化，以至于人心神的观点仍是丑陋不堪，甚至人心神的观点一说出来，简直是不堪入耳，不堪入耳。人都是懦弱无能，卑鄙而又脆弱，势力不感觉严责，对光明真理不感觉喜爱，而是尽力驱逐。人都是懦弱无能，卑鄙而又脆弱，却严责，对光明真理不感觉喜爱，而是尽力